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 NBA 篮球百事说频道，祝大家开心快乐每一天。在 NBA 的璀璨舞台上，每一个赛季都充满了无数的悬念与惊喜。而随着4月14日常规赛的落幕，又一场备受瞩目的季后赛对决即将拉开帷幕。西部赛区的4号种子丹佛掘金队与5号种子洛杉矶快船队，这两支在过去8年里一直稳居西部联盟常规赛前列的豪强队伍，即将在季后赛的首轮狭路相逢，展开一场激烈的巅峰对决。这不仅是两支球队实力的直接较量，更是对他们战术体系、球员状态以及教练临场指挥能力的全面考验。回顾本赛季的常规赛征程，掘金队和快船队都展现出了强大的实力。掘金队在进攻端火力十足，其进攻效率在联盟中排名前5，凭借着高效的进攻战术和球员们出色的个人能力，常常能够在比赛中轰下高分。而快船队则在防守端筑起了一道坚固的屏障，他们的防守效率同样位居联盟前5，以强硬的防守和紧密的团队协作，让对手的进攻屡屡受挫。在本赛季的常规赛交锋中，两队表现得旗鼓相当，在4次对决中各胜2场，这也使得即将到来的季后赛系列赛充满了更多的不确定性和看点。在 NBA 的世界里，球队的管理层和教练团队的变动往往会引起轩然大波。而在上周三，掘金队做出了一个史无前例的举动，在常规赛仅剩3场比赛的关键时刻，依然解雇了总经理布斯和主教练马龙。这一决定无疑给球队带来了巨大的震动，使得他们看似瞬间进入了球队转型期。然而，尽管面临如此重大的变革，掘金队依然拥有着世界上最出色的球员之一尼古拉·约基奇。约基奇的存在让掘金队在任何一个比赛日都拥有了击败任何球队的可能性。随着马龙的离任，临时主教练大卫·阿德尔曼肩负起了掌控全局的重任。在接下来的2周甚至更久的时间里，他的每一个决策都将对球队的命运产生深远的影响。如何有效地防守哈登、科怀莱昂纳德和诺曼·鲍威尔这3位快船队的得分利器，成为了阿德尔曼首要解决的问题。哈登作为联盟中的得分王级别的球员，他拥有着无解的进攻技巧，无论是突破、3分还是造犯规，都让对手防不胜防。莱昂纳德这位攻防俱佳的超级巨星，在进攻端的稳定性和在防守端的压迫性都给对手带来了极大的威胁。而鲍威尔同样具备出色的得分能力，常常能在比赛中扮演骑兵的角色。阿德尔曼需要精心制定防守策略，合理安排球员的防守任务，力求最大限度地限制这3位球员的发挥。除了防守端的考量，阿德尔曼在进攻端也面临着诸多挑战。例如，拉塞尔·威斯布鲁克该在场上停留多长时间才能发挥出他的最大价值？威斯布鲁克拥有着强大的冲击力和出色的组织能力，但他的投篮选择有时也会受到质疑。阿德尔曼需要根据比赛的实际情况，灵活调整威斯布鲁克的上场时间，让他在场上既能带动球队的进攻节奏，又能保证球队的进攻效率。另外，当约基奇不在场上时，该派谁上场来维持球队的进攻和防守体系，也是阿德尔曼需要深思熟虑的问题。约基奇作为球队的核心，他在场上时能够通过自己的传球和得分带动整个球队的进攻，但他不可能打满全场48分钟。在他下场休息的时间段里，阿德尔曼需要找到合适的球员来填补他留下的空缺，保持球队的竞争力。他的这些决策将直接决定掘金队能否在过去7年里第6次挺进西部半决赛。在快船队的阵容中，科怀莱昂纳德无疑是最为耀眼的明星之一。整个赛季，快船队的防守都表现得十分出色，而在过去的21场比赛中，他们的进攻更是一跃成为联盟之首。当伦纳德在场上时，球队的进攻效率达到了最佳状态，每100回合能得到 123.6 分。这一数据充分显示了莱昂纳德对球队进攻的巨大提升作用。他在场上不仅能够自己得分，还能通过吸引对手的防守注意力，为队友创造出大量的得分机会。莱昂纳德在本赛季的前34场比赛中因伤缺席，但在过去25场比赛中，他出战了21场，逐渐找回了自己的巅峰状态。在快船队加时战胜勇士队的收官战中，他的表现堪称惊艳。全场比赛，他20投13中，砍下33分，展现出了极高的进攻效率。他在比赛中的每一次出手都显得那么自信和果断，无论是中距离投篮还是突破上篮，都让对手难以防守。过去，莱昂纳德在季后赛中的表现更是堪称传奇。
在2017年至2020年的60场季后赛中，他场均能得到 29.3 分，真实投篮命中率高达 63.3%。这样的数据足以证明他在季后赛这样的高强度比赛中的统治力。在本赛季与掘金队的4场常规赛中，莱昂纳德因伤缺席，但在即将到来的这轮季后赛系列赛中，我们可以预见掘金队的阿隆戈登将主要负责防守他。戈登拥有着出色的身体素质和防守能力，他的身高、臂展和移动速度都让他具备了防守莱昂纳德的条件。然而，莱昂纳德的进攻手段丰富多样，要想完全限制住他绝非易事。这将是一场矛与盾的精彩对决。莱昂纳德的进攻火力能否冲破戈登的防守屏障，值得所有球迷期待。连续第4个赛季，掘金队中锋约基奇在场上与不在场时，球队的表现差异领跑联盟。当这位身高体壮的中锋在场上时，他宛如球队的定海神针，凭借着出色的传球视野、扎实的内线技术以及强大的篮板能力，带领掘金队在进攻和防守两端都占据优势。在他的组织下，掘金队的进攻行云流水，每100回合得分比对手多 10.5 分。他能巧妙地为队友创造出空位投篮的机会，也能在内线强打得分，还能在篮板球争夺中占据上风，为球队赢得2次进攻的机会。然而，即使是超级巨星也无法打满全场48分钟。当约基奇下场休息时，掘金队的表现出现了明显的下滑。此时，掘金队每100回合得分比对手少 9.3 分，二者相差 19.8 分。这一巨大的差距充分显示了约基奇对于掘金队的重要性。在约基奇下场的时间段里，其他掘金队球员需要挺身而出，维持球队的表现。蒙特莫里斯、小迈克尔·波特等球员需要在进攻端承担更多的得分责任，在防守端也需要更加努力，弥补约基奇不在场时内线防守的空缺。他们需要通过更加积极的跑动、更加默契的配合来保持球队的竞争力。与此同时，快船队中锋伊维查·祖巴茨在场上与不在场时，球队的表现差异在联盟中排名第4。当祖巴茨在场上时，他凭借着自己的身高优势和扎实的内线防守技术，为快船队的内线筑起了一道坚固的防线。他能够有效地限制对手的内线得分，保护篮板球，为球队的防守做出重要贡献。在他的助力下，快船队每100回合得分比他不在场时多 12.8 分。这一数据也体现了祖巴茨在快船队体系中的重要地位。在与掘金队的系列赛中，祖巴茨与约基奇在内线的对抗将是一大看点，他们之间的较量将在很大程度上影响比赛的走势。在快船队的阵容中，克里斯·邓恩和小德里克·琼斯是球队防守能够排名联盟第3的重要功臣。他们在防守端积极拼抢，凭借着出色的防守意识和身体素质，给对手的进攻制造了诸多麻烦。然而，到了季后赛，比赛的强度和防守的针对性都将大大提高。在这种情况下，投篮能力欠佳或仅为中等水平的球员往往会被对手忽视。掘金队在防守挡拆时相对激进，他们常常会选择放掉弱侧的3分出手，将防守重心放在限制对手的突破和内线进攻上。在这种防守策略下，快船队会尽量让诺曼·鲍威尔更多的作为弱侧投手拉开空间，利用他的3分能力给掘金队的防守制造压力。但不可避免的是，邓恩和琼斯常常会在3分线外处于无人防守的状态。此时，他们能否把握住这些空位投篮的机会，将对快船队的比赛策略和胜负产生重大影响。如果他们能够命中这些空位3分，不仅可以为球队增加得分，还能迫使掘金队调整防守策略，为快船队的其他球员创造更多的进攻机会。反之，如果他们频繁错失这些空位投篮，掘金队可能会更加坚定地执行这种防守策略，进一步压缩快船队的进攻空间。他们的3分球表现将决定快船队能否派出最强防守阵容，甚至可能影响1-2场比赛的胜负。从数据上看，快船队在主场的表现堪称惊艳，是联盟中主场表现第3出色的球队。在自己的主场，他们仿佛拥有着无穷的能量，每100回合比对手多得9.8分。这种强大的主场优势不仅来自于球队自身的实力，还得益于主场球迷的热情支持。在过去14个主场比赛中，他们赢下了13场，唯一一场失利是以2分之差输给了俄克拉荷马城雷霆队。这一数据充分显示了快船队在主场的统治力。在即将到来的与掘金队的系列赛中，前2场比赛将在快船队的主场进行，他们有机会凭借主场优势在系列赛中取得先机。相比之下，
掘金队的主场优势在本赛季并不像过去2个赛季那么明显。在过去2个赛季，他们在主场的表现十分强势，每100回合分别多得 9.6 分和 10.1 分。但在本赛季，这一数据有所下滑，每100回合仅多得 5.4 分。而且，他们的主场防守在联盟中排名第22位，这对于一支志在夺冠的球队来说是一个需要重视的问题。如果在与快船队的系列赛中，在前2场比赛中输掉一场，他们可能会陷入极为被动的局面，因为这不仅会让他们在总比分上落后，还可能会影响球队的士气和信心。在后续的比赛中，他们需要在客场面对快船队强大的主场优势，这无疑增加了他们晋级的难度。综合多方面因素考虑， NBA 官网预测快船队将以 4-2 的总比分淘汰掘金队，晋级下一轮。自莱昂纳德伤愈并找回状态后，快船队仿佛完成了一次华丽的蜕变。球队在攻防两端都展现出了极高的水平，进攻端火力全开，防守端坚如磐石。约基奇虽然仍是这轮系列赛中最出色的球员之一，他的个人能力毋庸置疑，但篮球比赛是团队的较量。快船队已经用实际行动证明，他们在攻防两端都能打出精英级别的表现。他们拥有哈登、莱昂纳德等超级巨星，这些球员在关键时刻的能力和经验都将成为球队获胜的关键。而且，快船队在阵容深度和战术多样性上也具有一定的优势。他们的角色球员在常规赛中也展现出了出色的实力，能够在不同的情况下为球队提供支持。在即将到来的这轮系列赛中，快船队有望凭借着整体的实力和出色的发挥，淘汰掘金队，向着更高的目标迈进。这场快船队与掘金队的季后赛首轮对决，无疑将是一场精彩纷呈的篮球盛宴。两支球队都拥有着众多实力强劲的球员和出色的教练团队，他们将在赛场上为了胜利全力以赴。究竟是快船队能够如官网预测的那样以 4-2 淘汰掘金队，还是掘金队能够在临时主帅阿德尔曼的带领下爆冷击败快船队？让我们共同期待这轮系列赛的精彩上演，见证两支球队在季后赛舞台上的拼搏与荣耀。各位球迷朋友们，你们认为在这轮快船与掘金的系列赛中，哪支球队能够最终笑到最后呢？欢迎在评论区留下你们的精彩观点，一起为这场备受瞩目的季后赛对决加油助威。感谢您的观看，我们下期再见，点点订阅不迷路。